按住刹车之后，往后前后摇，看有没有间隙感。如果有间隙感的话，表示它这个束管里面的这个调整机构的那个卡扣可能有松动，所以你可以做一个把它校正回来一个动作。那校正回来动作也蛮容易的，那就是先把这个束管给松开。松开之后，你会看到一个D 型的卡扣。那 D 型卡扣的话，这时候可以用这个工具去把它做一个往下锁固。这2颗都往下锁之后，同样的锁的深度是要一样的。锁完之后，它可以把整个间隙给缩小。锁的时候要注意一件事情，就是说你不能锁得太紧。锁得太紧的话，它这一个你到时候你要把它卡扣的时候卡回去的时候，太紧的话它是卡不上去的。所以你只能它的压缩比跟可以卡上去的一个中间值这样。然后锁固完之后，你可以再把整个再把它锁回去。那就会发现再次试，这整个间隙就消失了。那另外，我觉得在这类车容易发生就是有一些异音的状况哦。那异音的话，像我骑这台车发现的异音，是在这个车头这附近，这个束管这附近。那最后我找到原因是，在这一颗螺丝没有锁紧。那我的方法就是，当然除了锁紧之前，我也加了一点油在这里面，然后再把这螺丝锁紧。那后来去骑乘，我现在也大概骑了大概50-60公里，就再也没有再发生这个异音的现象。这也是我觉得骑这台车有发生的几个问题，拿出来跟大家做一个分享。